画面中，猎人上标用狙击枪瞄准树上的一头熊，只听砰一声，熊就被一枪爆头了。东莞仔手指沙漠之鹰对着树上的熊就是一顿突突，熊从树上重重摔到地上。这是国外合法狩猎视频，大家请勿模仿哦。真理之下，众生平等。在国外，熊经常伤人，上标负责清理这些熊。熊刚冒头就被一枪撂倒，上标用狙击枪瞄准熊，直接扣动扳机，一枪爆头。熊从树上掉下来，直接去领盒饭了。